25年前的一场意外，是他半生挥之不去的梦魇。我说怎么就是差那么一点次了，抓到背了，就是没抓到，那就是我最大的阴影。经历了怎样的煎熬，才让他们等来了25年后的团聚？是高兴，就是干的，把家里快乐，让他们回来看一下。放下手下所有的一切，全部停下来，全部回家。来自亲人的爱意，能否化解25年的分离带来的隔阂？25年后的团圆，都市情缘，今晚播出。都市情缘，情暖心间，感谢大家关注我们的节目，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郭凯。提醒大家，幸福配方呢是我们栏目策划的全省首档心理援助类的节目，在每个周六的晚上7:30，我们和您不见不散。一起来看今天的节目。8月17号，住在彭泽县棉船镇的张明才、许金兰一家人从清晨就开始忙活了，因为这一天家里有一件大喜事儿要庆祝。在哪里？有没有衣服？妈的啊！你注意啊，手把那个神经做紧了啊。横幅上写的张杰是今年50岁的张明才失踪了25年的儿子的名字。这是当然了，不高兴我们，然后一听到很激动，然后我们就是每一个人都立马联系，就说无论如何放下手下所有的一切，特别是我们老小厂里面忙得不得了，全部停下来，全部回家。为了欢迎张杰回来，亲戚们都早早地来到张明才家中。他现在胖了，以前瘦的时候跟着小孩子就很像。虽然还没有和张杰见上面，但是亲人们都已经看过他的照片，他们确认张杰就是他们家失踪25年的孩子。像他吗？我看一下，对比一下。对比一下。年轻的时候像是吧？现在可能胖了一点。但其实这样看眉眼上还是有点像舅舅，鼻子、眉毛、鼻子，对对对，还是很像的，眉眼还是很像，对。这是他身份证，你看这是舅舅以前的照片。对，这眉毛这里是绝对相似的，是吧？哈，很像的吧，眉眼啊。他是现在胖了。对于这个离家25年的孩子的归来，全家人的心里都充满着团圆的喜悦。张杰的妹妹张盼也为欢迎哥哥回家做了准备。我给哥哥准备了这个手环，它是8-9不离10，然后10拿9稳，在工作上跟爱情都希望他很好。这两个是玉坠，它可以把这上面的把它编在这个上面。礼轻情意重，张盼准备的礼物带着他对哥哥的美好祝福。我也希望有个嫂子，有个侄子，哎，我很喜欢小孩嘛，很喜欢有个侄子陪我一起玩，然后就买了成双成对的这个寓意好的送给哥哥，这个就希望我哥哥会喜欢。而他们的爷爷奶奶也早早地坐在家门口等待着孙子回家。奶奶，今天孙子回来高兴不？奶奶今年高寿啊？奶奶今年多大年纪？76。爷爷是86。爷爷今天孙子回来高兴吗？高兴。他说他的孙子在外面千万不能这个什么怪的，跟别人讲，以后回来了。我一直想看，希望有两个回来。在当地，只要谁家里有喜事儿，相熟的邻居和村民都会前来祝贺，而被祝贺的主人家会通过散发喜糖的方式和大家一起分享喜悦。等待孩子回家的过程中，49岁的母亲许金兰忙个不停，招呼着前来拜访的客人。我没什么心情，没什么闹，
已经上他已经上船了，最最慢也20分钟左右就能到家了。非常开心，我看你今天一天都是忙得不停。好，没有心情不激动，就是意思我感觉你充满了干劲样的是吧？是啊，一时高兴就是干的啊，好好家里快来让他干，快来看一下。虽然忙碌，但是笑容一直洋溢在许金兰的脸上。他晚上睡得早一点，早上4点多就起了。今天早上4点多就起了。啊，起来那厨房里都要检扫啊，那后面全部搞得干干净。你看这前面我们搞得怪样子，全部搞得干干净净的。许金兰说，为了让儿子回来看到一个干干净净的家，她早上4点钟就起来打扫卫生，就希望能给儿子留下好的第一印象。有点激动、小孩回来特别高兴，开心。我再累啊，你就高兴了。在这边一家人在翘首期盼着张杰回家，他们重新装修了给张杰准备的房间，从床具到柜子都是崭新的。而在另一边，即将到家的张杰内心也十分激动。就激动啊。怎么说？就20几年没见了，很激动。当时这个匹配上的那一刻，我们心里怎么想？当时第一想法以为是骗子，就那时候不是彭泽公安局还是刑警的那个发给我，他打电话给我，然后说匹配上了，然后我以为骗子，然后他后面发他证件过来，然后他说过几天就是我们的当地派出所会打电话过来，然后就后面当地派出所打电话过来，然后我才相信了。在回家的车上，张杰告诉记者，一开始听到寻亲成功的消息时，他甚至一度不敢相信这是真的。很激动。这个现在可能跟亲生父母见面了，有期待吗？还好吧，就是之前有联系过，就第一次联系的时候就很激动，不怎么敢说，也不知道说什么。这是你们第一次见面对吗？对对对，就第一次视频的时候嘛。哦，之前试过屏了，但是这次是现对现实第一次见。原来在之前，张杰和父母就通过视频的方式见过面了，只是因为疫情的原因耽误了回家的时间。你现在对这个地方还有记忆吗？那没有，那时候才1岁多吧，好像那时候好像就1岁，我到那边就我相当于算上3岁嘛，就算10岁就1岁多嘛。就是对那个时候的事情，我们是完全没有记忆的，对吗？完全没记忆。张杰和父母分开的时候只有1岁多一点，因此对于父母对于家乡的记忆是一片空白。那么25年前在张杰身上究竟发生了什么，导致了年幼的他和双亲骨肉分离？25年后的今天，又是经过了怎样的努力让他们重新找到彼此，收获团圆？噩梦降临夏夜，骨肉至亲被迫分离。我说怎么就是差那么一点是吧，抓到背了，就是没抓到，那就是我最大的阴影。意外丢失孩子让他背负沉重枷锁，自己都难过没法收冤，妈妈又是哑巴跟谁去说是吧，只有苦自己吞下去算了，不想。25年后的团圆，都市情缘正在播出。育婴博士奶粉六针亲体配方，育婴博士为医美出品。都市放心游省内代理限时开放，每个县市区仅设唯一代理，最大化保障代理权益。省内景区深度合作，省外线路独家研发。2019年旅客人数突破10万人次。都市放心游区域代理限时开放，名额所剩不多，现在拨打电话0791-8222-7222，了解彼此，从现在开始。家住彭泽县的张明才、许金兰夫妇，在25年前因为一场意外丢失了他们的宝贝儿子张杰。25年后他们找到了彼此，分离了25年的亲人也即将迎来团圆。
25年前在张家人身上究竟发生了什么？这一切要从1995年夏天的一个夜晚说起。1995年夏天，为了生计，许金兰带着年幼的儿子在福建晋江的一家瓷砖厂打工。干到的都有一两个月了，一两个月谁知道那里还有人偷小孩的？那个那时候的那个房子哦，是年八折。许金兰说，那时候条件艰苦，她带着儿子居住在厂里分配的由羊毛毡做成的平房宿舍里，宿舍的窗户也是由羊毛毡制作，用棍子一撑就能打开。可能那个人在那里吃的不是一天两天，肯定是早就知道我小孩在这里，肯定有预备想偷这个小孩子，但是我们一点都不知道了。但是这个房子呢，他进来的时候我不知道，但是把我小孩抱走的时候我听到哭了一声。意外发生在一天深夜，许金兰带着孩子已经熟睡，没有听到有人撬窗而入的声音。那个人穿的是个短裤，三角短裤，没有穿上衣，好像身上啊，好像还擦了油一样。我呢抓到那个背，抓到了那个背啊，都没就花掉了。花掉的时候呢，那时候我就喊了，喊人，那人就一会儿出来了。那转就是转了两米长那么路，那么多路就转弯，就是有一片那个罗柴林，罗柴知道吧？就一片罗柴林就在后面去了，后面就找不到了。对于那个夜晚，虽然时隔25年，但是许金兰依旧记忆犹新。那边很远那一边，就看到把衣服掉下来了，把他的衣服丢掉了。许金兰回忆说，孩子被偷走后，遍寻无果之下，他立马就去晋江当地的派出所报了警。那时候我们就这样在那里等了三天嘛，等了也没结果。当时在晋江打工的还有许金兰的弟弟和弟媳，只是他们并没有住在一起。孩子丢失后，他们也帮着一起寻找了很久。就我跟我弟弟在那里，我弟弟跟我两个人到处找一下，哪里找得到呢？那大海捞针在哪里捞得到呢？出门就看不到小孩了，肯定外面肯定是有人有接的，不然不可能丢掉是吧？我们然后就找了好多天了，在那里找。只是许金兰只看到抢走孩子的男人的背影，他们的寻找如同大海捞针，没有结果。这么多年过去，哎呀，心里一想到那个背影，老是想到那个背影，偷了那个人偷的时候那个背影，就想到那个就是我最大的压力。我说怎么就是差那么一点是吧？抓到背了，就是没抓到，那就是我最大的阴影。从许金兰苦涩的讲述中，我们能够想象得出25年前那个夜晚她的焦急和害怕，也能理解这25年来她内心的苦闷和痛苦。只是为什么当初许金兰会独自带着年幼的孩子在远离彭泽800多公里的福建晋江打工呢？我这从小都是苦，没有受过什么家庭也不好，这边条件也不好，这边以前也是土八房，我就是说这个房子这个位置好一点，我就要了这个房子。其实家里这个地方也是很差，对，这个荆州也是最穷的一家，以前相当于现在都是你自己，什么都是自己白手起家。你看我老公又懒，他不懒，我那小孩子哪里会掉？我也不会出去打工，我不会带他出去。那时候我跟我老婆娘就是那时候呢，经常两个吵架嘛，吵架之后他就骑着单车嘛，把小孩带出去了嘛。那时候我也不知道，这个带出去了以后，他在厂里面，在那个瓷砖厂打工啊。说起这段往事，张明才显得特别不好意思。他告诉记者，自己年轻的时候不懂事儿，比较懒散，而妻子的性子又比较急躁。那时家里经济条件不好，夫妻二人因为务工的事情发生矛盾，最终导致妻子独自带着孩子出门打工。我那时候做楼前那个瓷砖厂，那个是九捆窑，我那个是15分钟推一次，那小孩子在那个台上坐着，我说你在这坐着，我推一下，然后就是陪他玩一下，就这样子把他搞快活了啊，边带他吗？那时候就这样子，否则人家怎么会把他，就他很乖吗？肯定人家就想着这小孩好好养，就把他偷走了，我估计哦。回忆起当年带着孩子打工的这段往事，许金兰有些感慨。那时候再一个说，那小孩子
他手嘛在那个瓷砖厂这样子压过去哦，那个就像钢管一样的钢筋，叫钢丝啊，钢丝这样压过去了，他的手都没断。我就说如果那时候断了还好找他。许新兰保存着孩子八个月大小时拍摄的一张照片的底片，在岁月的侵蚀下，这张底片已经斑驳不堪，洗出来的照片只能看到模糊的影子。即使是这样，这张照片也被许新兰视若珍宝。模糊就是模糊了，能看得清的，眼睛蛮大的，是不是小时候？孩子丢失后，因为只看到抢走孩子的男人的背影，加上经济贫困、文化程度又不高等因素，遍寻无果之下，许新兰只能先回到彭泽。可回家之后的日子，许新兰承受着巨大的精神压力。人家就是这样说，哎呀，你说我就是想钱把孩子卖的，哎，你想这个话听得多伤人。本来就丢了孩子就难过。对，本来就丢了孩子，自己都难过，没法收冤，妈妈又是哑巴，跟谁去说，是吧？只有苦自己吞下去算了，不想了。是有，就是我那个堂哥，他就说跟人家说嘛，当时那天我想的，那天晚上当时我跟他打架了。我就打了，问你是不是他是兄弟，是不是这话你能说吗？难道我们小孩自己的亲骨肉我卖点吗？所以做出来本来就是很难过的事。是啊，你这烟伤口上面撒盐。妻子的委屈张明才都看在眼里，也因此一直对妻子心怀愧疚。不过他受的委屈是受不少，不过他在我家里你看过了好日子没过了。他现在跟我结婚也只是有二三十年了，到现在那个金耳环、金盖子、什么项链什么都没有。张明才告诉记者，和自己结婚后的这些年，妻子可以说是为这个家全心全意的付出。我是前年吧，大前年呢，在宁波打工，我就到过年时间回来时间，在那个宁波那个银泰城呢，银泰城就给他买了一件衣服，2700块。他骂我，他说我不敢买，他这么贵的衣服。你会觉得自己亏欠？我肯定亏欠的。在家待了一段时间后，精神苦闷的夫妻俩选择外出打工，直到小儿子出生那年才回到彭泽老家。你说家里，然后我生个小的时候又回来，家里没房子住嘛，那是泥巴房子倒了，都不能住了。那没办法，回来问我弟弟他们借钱回来做嘛，就把这房子做起来。许新兰脑子灵活，人又勤快，回到老家后，为了维持生计，她学着邻居做起废品回收生意。小孩子也没人带，就是我自己一个人带。你像我这小孩子，如果我回来了，有时候没办法没烧饭，就在这睡了。真的，那时候我们带小孩子也是确实是可怜。人家说了，我也是在外面，我想养个孩子你要饭吃吧，小孩子不能不吃吧，啊，出去了有时候下雨，小孩子可能都在外面，都是雨水都没人管，有人说哎呀看着你两个孩子真可怜，有时候大的带小的骑了个自行车摔着脸上到处都是破。25年的骨肉分离没能阻断血脉亲情。来自亲人的爱意终将化解时间带来的隔阂。25年后的团圆，都市情缘正在播出。这里是江西二套，你的都市频道。好香哎、有秘诀吧？长康芝麻油多放一点啊，营养口味都有了、实在是香。长康纯芝麻油，原味原香，绿色长康。江西省医学科学院附属嘉佑曙光骨科医院，三级骨痛骨伤专科医院，江西省创伤急救中心手足显微外科院士工作站。青春年少，他为爱执着，要私定终身，遭家人阻拦。他很喜欢，肯定你知道这个事情是吧？他肯定知道，他都带回家里。
遭受打击，他精神恍惚，离家出走19年未归。也去找啊，就是没有信息也找不到。19年后，他穿着破烂出现在于都街头，靠吃垃圾为生。他是哪里的？我有不同意的没啊？我有啊。你这么多年在外面，想不想爸爸妈妈？啊？想。为爱痴狂，他19年无以为家。都市情缘明晚播出。虽然经过努力，家里的经济状况渐渐的好起来了，又生了女儿和小儿子，可是大儿子张杰的丢失却成了许金兰、张明才夫妻俩的一块心病。好在女儿张盼长大之后知道了哥哥的事情，开始帮着父母一起寻找。我姑姑可能她有时候看到那种电视嘛会演，然后这种寻亲的，我姑姑就告诉了我，我刚好在家，我妈就一起看一起听到了她有那个宝贝回家的电话在上面，我就试着联系一下他们，然后加了他们的 QQ 群，然后发布了这个哥哥的寻亲帖。宝贝回家的志愿者在看到张盼登记的寻亲信息之后和他取得联系，并指导张盼的父母进行了采血登记。家长这边应该没有任何问题，因为家长是属于就是说受害者一方，孩子对自己身世他不了解，他突然间告诉他找不着父母，他可能有一时不适应，不知道怎么做，所以说我们要先去做一些心理辅导，使他打消这些念头以后才给他们双方的联系方式。志愿者告诉我们，在刚得知找到亲生父母的消息时，张杰一度有些不敢相信。他也是从小知道他自己，跟前朋友也不少，也都是被拐卖来的。然后他们就是一起去采的血，然后突然间可能找到家了，就但是养父养母对他很不错，所以说突然间又多了，告诉他找到父母了，他心理状态可能就发生改变了，就有可能接受不了。对，因为他毕竟对这个亲生父母还是比较陌生的，在他心里没有什么概念，他突然间告诉他就有些很大的不适应。好在在宝贝回家志愿者的疏导下，张杰的不适逐渐褪去，开始对和父母团聚这件事儿充满期待。只是因为他一直在国外打工，受到疫情的影响，最近才回国。回来之后他就立马选好了回家的时间。8月17号上午，我们在张明才、许金兰的家门口有幸见证并记录了这场来之不易、时隔25年的团聚。虽然在网上和亲人视频过，但因为是第一次见面，张杰显得有些紧张。小时候乖吗？他爱哭吗？爱哭。是他妈离不开他妈，他就是我跟了差不多有100多米、200米，一个在这个厂，一个在那个厂，他自己一个把他衣服捡了自己往回跑。那么小就会这样。1岁多一点。好在在和舅舅们聊了会儿天，又收到了妹妹贴心的礼物之后，张杰的紧张得到了缓解。激动，又开心又激动。看到自己兄弟姐妹啊，亲戚还挺多的。对对对，就感觉，就大家族嘛。那么，对于和父母团聚后的生活，张杰是怎么打算的呢？两边我都要顾了，那两边都是父母，都是一样重要。对对对，张杰告诉记者，如今收养他的养父母对他视如己出，因此在未来的日子里，他会兼顾好两边亲人的关系，也会努力满足妈妈爸爸对他的期待。而在见到儿子之前，许金兰夫妻俩就曾向记者透露过他们对于未来的想法。反正我的小孩已经是不是，但他也找到了是不是，
反正呢，房间我这搞了一个房间给他住，是不是？你要愿意在这里待就在待，不待了我不勉强你，是不是？他到福建也可以，是不是？我就随他。这是关键了，他还没找到老婆，还要房子，那房子钱更多嘞，车子还是小事，是吧？所以其实你对他没有结婚这个事情，你其实是很放在心上的。那我真是想起来，人都是上水往下流，总是想他，成家要好一点嘛。成家，我就说，不是说别的，现在男孩子结婚都成家，人家女孩子都要求的是房子了，是吧？他没房子啊，最起码是我也有一个压力啊。他没房子，但是他没有亏，但是我有亏嘛。对现在的许金兰来说，当务之急就是给大儿子说一门亲事，他已经开始为孩子的未来操起了心。可以预见，妈妈的催婚对张贤来说将会是甜蜜的负担。不过未来还很长，他们还有很久的时间去彼此关心，相互熟悉，去弥补被意外切断25年的亲情。好，欢迎回来，欢迎回来啊！历经波折，许金兰和张明才终于找到了失散25年的儿子。所以虽然忙碌辛苦，但他们的脸上始终洋溢着笑容。虽然和儿子25年未见，但还来不及为错失孩子的成长而伤怀，他们很快就进入了父母亲的角色，开始为孩子的婚事思虑，像每一对普通的父母一样操心着孩子的未来。时间没有阻断血脉亲情，在今后的日子里，他们一定能够互相扶持，幸福美满的走过人生的各个阶段。好的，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在这儿提醒大家，由我们都市频道二基金都市爱薪酬联合省红十字基金会共同推出的重建家园和你在一起公益活动正在进行当中。如果您愿意伸出援手帮助受灾群众重建家园，现在就可以拿起手机关注我们栏目或者是都市现场的微信公众号，点击其中的重建家园菜单进入捐款页面，再点击单笔捐款，就可以向受灾群众献出您的一份爱心了。明晚的同一时间，我们再会。